じゃあ、切れ。加嘞，加子。各位学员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爱一级的哈，今日的这期是第31期。哦，这后摆呢，咱民政府执政的时阵，绝对这个基数哈。和你的一个代志拢有关系啦，你也会记得讲你是31期的。今日上课的一开始，我要和各位讲的是，因为我相信你今日来坐伫这个所在啊，打开啊，咱的这个官方的网站嘛，你拢捌去看。这对于台湾的实际上的地位啥，这吼你可能拢会知影。所以我要为现主席。已经31届，真侪学员有一挂感觉真较怀疑的代志吼，我要为这个所在含各位开始来讲起。话人来讲，民政府大项拢做好诶，就是无民主。用台湾民政府大项拢做好，就是无民主。我要伫这个所在要甲各位讲一个代志，中国国民党。把咱迄当阵的教育教甲真好，伊讲伊的教育，伊的制定的时机，伊是为啥物时阵开始？伊为军政、训政、训政、搁宪政。今日台湾民政府要搁伫美国军事政府占领下，咱是伫啥物所在？伫军政呢？啊，奇怪啊，我都无看到美军啊，哪有美军？很奇怪吼。我伫这个所在爱甲各位讲一个故事，嘛毋是叫故事啦，实情啦。恁敢以前捌听过讲建国党？建国党甲民进党当时成立的时阵呐，迄当阵的民进党变了真紧，但是建国党起来的时阵呐，一直成立有要几啊百个朴素，伊的主张。是讲台湾要建国，主张无唔对啊。实际上，迄个时阵啊，国民党要想要消灭民进，这个建国党啊，伊要用什么来将建国党啊消灭？若要建国党去用消灭去啊？用什么消灭？民主嘛。你台湾人最爱选举的，大行拢爱选举。即摆我来讲，迄个时阵，一建国党是安怎无去？民进党去加入建国党，